超不过半年了。那就搬回来住吧，你跟姐的房间还空着呢。这不太好吧？什么好不好？过去的已经都过去了，我不会为难你，你也不用顾虑我。可是啊，我写给小翠的信提过我们之间的事，小青看过，我怕她会误会啊。你还想逃？你怕小青误会，难道我不怕吗？郭立成，你认为你还有多少时间可以继续这样逃下去？你的日子已经不多了，你难道都不想多跟你自己的女儿相处吗？你永远只考虑你自己的感受，你有没有考虑过我？你爱我姐，我爱我姐会比你少吗？失去最爱的人，所以遗弃自己，逃避的借口。你跟我姐在一起也不过半辈子，我跟我姐姐在一起是一辈子。你对不起她，那我不会这样觉得吗？我的愧疚会比你少吗？你受不了愧疚，你一走了之。我呢，我就一辈子待在这个房子里，把小青，把你们的女儿当成我自己的女儿去抚养长大。你以为这样子，我就不会想到我姐姐吗？我再说一次，我要你搬回来，真的只是为了小青。你自己考虑吧。板瑶，我答应你搬回来住，可是也请你答应我，不要告诉小青我的病。谢谢你的牛奶。爸，你喜欢吃鱼吗？喜欢啊。还好，要不然郭老师今天晚上要饿肚子了。我先尝尝啊。怎么样？上海，你也尝尝。老师吃完我就放心吃了。像少涵。怎么样啊？
不是糖醋鱼吗？你不是有话要跟你女儿说？对啊，爸决定辞掉工作，搬回来关渡住。真的啊？太好了，郭老师。嘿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是来找你的啊。找我？你找到你爸了？真的假的？你快跟我讲，你怎么找到了？讲你都不信，郭老师就是我爸爸。啊？难怪我会输给赵涵。唉，你看，3年前的话，我如果认真一点看鸟，多吸收一点郭老师身上的鸟气。唉，干嘛？这样你今天看到就是我啊，不会是江兆涵。哎呦，哎，小汪啊，嗯，真不知道怎么该跟你说事实。欠我的不是谢谢，是对不起。为什么？难道你没听到那声音吗？噼里啪啦的，我心都碎了。哎呦！哎，走。去哪里啊？少涵呢？啊？走了。可以吗？有什么不可以？走啊！那神经啊！我没事啊。哎，倒是你自己要加油一点啊。少涵这个人挺难搞的。如果他欺负你的话，你跟我讲，我帮你修理他。如果你要甩掉他的话，麻烦你也跟我讲一下，因为我还是你第1号候补。哎，有一种鸟啊，头上呢是绿的，啊眼睛呢是红的，后面呢是黑的，那是什么鸟？来不及了啦！哎呦，还有一种鸟，是那种来不及了啦！哎，你真的很不够意思哎。哎，谁不够意思啊？就少涵啊。你问我？哎，少涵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。嗨，少涵啊，交新的女朋友，不带给大家认识。真的吗？哎，小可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少涵呐，交新的女朋友，不带给我们大家认识，你说够不够意思啊？哦，都不跟我们讲。哎，不够意思哦，少涵。哎呦，江先生。哎，到底谁是你女朋友啊？我们认不认识？你们当然认识啊，在场的每个人都认识。谁偷走你的心啊？大家好，小汪请客。哦，谢谢。哎，刚刚吃饭。正式跟大家宣布一下，刚刚你们刑求问不出来的小偷还有凶手，就是他。原来你就是那只黑皮啊！失敬。顺便谢谢你的便当哦。谢谢他干嘛？便当我请的。哎，我跟你这么多年朋友，从来没有从你手里接过半个便当哎。你以为我不知道便当是小心请客？你这小子见色忘义啊！见色忘义的人是他啊。他嫁给你什么？我也要。哎，这边啊，不要这样，我要那个。他刚刚讲给你什么？我也要。我见色忘义啊！够停吧！你不要跑，有种你不要跑！不要跑！
那我先去上班喽，拜拜。哎，今天发生这么美好的事情，你还要去上班啊？